不管你看了多少个短视频，你每天画来画去，基本上化妆就3种风格。第一种叫自然美妆，看上去没有什么妆，但是人变好看了，气色更好，减少了疲惫感。第二种就叫重点美妆，这种妆就是突出一个点，按照自己的个性特色化妆。你可以不画眼影，你可以不粘假睫毛，你涂一个口红就行，涂一个那种巧克力色、葡萄紫，把重点变成亮点。第三种就是流行美妆，比如说今年流行水光肌，彩色泪眼角，蓝色、绿色，是不是啊？就是把今年的流行元素表达在你的妆里面来。其实这3种妆都是往这个方向升级的。你不管怎么画，先把人画成自然美妆，然后你可以再加重点或者加流行。我们今天就把这3个妆都在我模特脸上试一试。第一个妆我们自然美妆，好吧？我今天教你们打一个无粉底感觉的。你就感觉他的皮肤像没有打过粉底一样的，但是比现在这个状态变好了一点点。这个粉底01号色对于我们模特来讲白一点点，那我们就拿1号色跟2号色调一调，是不是啊？混出一个更接近他肤色的颜色，兑一点油，把粉底调薄。其实在生活中间啊，就如果你的皮肤状态还不错的时候，我觉得你打粉底没有必要像背书一样的全脸来一遍。今天这个粉底我们就看哪里颜色不均匀我就打哪里，量少多次啊。但是说容易花嘛，这个核心就是你的粉底的颜色跟皮肤的颜色要调得非常非常准。现在感觉皮肤是不是像鸡蛋剥了壳一样的？接下来就是提亮，越是这种自然底妆越需要精雕细琢。他的鼻子不需要从这里一直亮到这里，你只需要把这个位置还有鼻头高光提一提，不要提这里，往上走，这样的话中庭会缩短。然后这个位置就是你的正面到额头转折的一个位置。就有时候你的太阳穴窄，其实是因为你这个折叠线太生硬了，你把折叠线这里过渡一下就好了啊。接下来定妆就是局部定了，叫亚油流光。像这些地方你都要给它定成哑光，因为这个地方是结构，如果它发光，泪沟这里就有一道光斑。看到平整度了吗？眼皮的基线一定要先抹匀，再上定妆粉。动态区一定要哑光。细节地方定完，大地方换个大一点的刷子嘛。Hourglass 家的黄金大碗呐，我在手上给你们抹一下，看到皮肤的光泽了吗？这个叫宝石研磨的粉末，定完它不是干的，它是那种带一点点微光的嘛。你看，底妆这么完成之后，我觉得是保留了它的皮肤天生的感觉，但是把疲惫感给它减弱了，是不是啊？我们先从眉毛画起啊，02加号，缺的地方补一补。然后这个笔可以画一点卧蚕眼影，它的卧蚕是中间偏厚，不要画前面。上眼影我们用这个颜色啊，薄薄铺一层，紫色来一点啊，不是把眼皮画紫啊，是去黄。比如说这个眼影你要厚涂，它就这个颜色。但是我们眼影到了边缘，它是不是要过渡啊？搓完之后，它到旁边是不是就变灰了、变黄了？那么你就需要通过这种颜色把那个灰的去掉，就起这个作用。今天这个妆全在细节上面啊。我现在是刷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给它消一下肿，你可以左右对比一下眼尾的这个地方的结构有没有变化，它是不是有一个肉肉像这样往下堆着的？那么你就需要通过收缩色，你要把这个地方让眼尾的阴影顺过去，自然消肿。然后模特的眉毛黑眼球上方这个地方加重，眼睛也容易不显突。接下来蘸这个颜色，把你的眉毛跟这个底下这个颜色给它混一混，不要让眉底线下面有一条白色的痕迹。来画眼线，我第一个妆我连睫毛我都不搞，教你们一款不需要睫毛的妆。比如说哲叔啊，每次卧蚕白白的这个有肉条感，教你一招啊，我们把它造一层这种淡淡的肉粉色。你可以左右对比一下，照染之后卧蚕更自然。今天只刷下睫毛，你要让人觉得它下睫毛长得真好看，不要有那个睫毛膏的结块，也不要Z字形的刷，每一根都要像这样手绘。那么你就会发现它的这一个淡淡的这个睫毛，是不是就可以把它那个白白的卧蚕给挡一挡啊？
先来一个腮红清透自然一点的，你看我怎么去选择。第一个冻干粉，曲粉就没有那么厚重。第二个灰鼠毛的刷子，那么它上色就没有那么强。这两个东西就决定了这个腮红肯定是薄薄的、淡淡的。然后细节的地方你再调整一下，把它的这个白弱化一点，把颧骨给它压回去。接下来就是深滑色，透透的一点，然后这个颜色还可以往这里带一带啊。来涂口红，选一个我们说叫口水色，就是它现在嘴巴上这个颜色啊。主要就是让这个妆的感觉通透自然一点。就这个妆，你生活中间上班、逛街干嘛的，人家只会夸哇，这个女孩长得真漂亮，素颜都这么美。来，第二个妆，重点美妆。比如说，模特现在她要参加一个活动，需要高级浓重一点点。来，拿出折出的法宝卡梅拉宁丝蓝调玫瑰正红色，厚涂啊，薄涂会发玫红。其实这个颜色已经够丝绒了，但是我喜欢那种极致丝绒。压一点腮红粉，这样压完之后，它是一点油光都不反的，这就是极致红唇。然后面中这个时候就要注意压成哑光的。这个妆如果要打腮红，那就打侧面，打一点点那种裸裸的颜色就好了。生活中间穿一个小吊带的黑色礼服，给自己画一个这种红唇，哇，那真的是出去老惊艳了。来，嘴巴擦掉。第三款我们画个流行美妆，好吧？那就可以挑一点流行元素啊，你比如说烟熏可以不？这个烟熏老简单了，就是宋慧乔那种烟熏妆，只有黑灰没有棕。越有特点的妆，那是真的是需要你能 hold 得住啊。把眉毛给它染成浅色，这样会有一种冲突感。这种妆就是突出一个点，你就弱化一个点。最怕的是面面俱到。我需要把腮红塑造出来，就是打出来一种捉腮的感觉。口红类似新生朵那个颜色。你看这种妆，有一点朋克，有点帅，它那个味道是不是又不一样了？好看吗？这三个妆总有一个你喜欢吧？关注我，教你化妆。